这件真是失恋了，觉也睡不着，饭也吃不下，胃口还不好。这个好像防腐剂放多了，咬都咬不动。你要不要尝尝？。好好吃啊！啊，嗯，还不错。你不饿？你不饿是狼吞虎咽的吃这么多？杨洋，失恋真的好难过，怪不得有这么多悲伤的情歌啊！我发现你有女强人的特质啊。明明都那么难过了，还能撑这么久。等你身体里喜欢他的细胞都代谢掉了，你就不难过了，你就焕然新生了。心肌细胞不能重生吧？我想安慰一个学霸也太难了吧？好难受啊！啊！哦，不哭！我再，不难过了啊！不难过，不难过，不难过，不难过。